根据相关消息，马布里的当前赛季保八进四的目标不会变。即便是北空队的第一阶段的发挥不是很理想，但马布里依然对他们充满了信心。相信大家也知道，就在第一阶段的比赛中，北空队以5胜7负的战绩位列 CBA 积分排行榜的第12名。可以这么说，北空队在前段时间的比赛中暴露出的问题非常多。在比赛中，他们主要以伊长栋、约瑟夫杨、里根与孙悦等人为主要核心。当伊长栋与孙悦两人因伤休赛后，他们的攻守两端甚至还暴露出了更大的问题，那就是不只是他们的外线进攻效率下降了很多，就是他们在内线攻防方面的整体表现也出现了大幅度下滑，这可就有点要命了。因为其他队员明显还无法扛起北空队继续前行的重担，所以如何加强北空队百团体协的实力，就成为了马布里在现阶段的主要任务。而且就在前段时间，网上盛传梅耶里因为没有达到北空队的要求，从而被马布里裁掉。如果这条信息是真的，目前的北空队也只剩下了约瑟夫·杨这一名外援，那么接下来内线的问题就必须要得到妥善的解决。只靠伊昌农一人，累死他也顶不住对手的轮番轰炸。并且目前马布里保八进四的目标仍然没有变，那么他们在外援方面一定有了更好的选择。然而根据相关消息，尤杜就成为他们的最佳选择。如果他们能够顺利签约的话，那么北空队的内线问题还真将得到完美的解决。但北空队能否完成他们保八进四的目标，这就得看他们在未来比赛中的发挥了。对此，你们怎么看呢？